呼噜的原因。如闻医生特邀专家赵继元，西安交通大学第一附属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。其实打呼噜呢，都是发生在晚上，白天很少有人打呼噜的。打呼噜是什么原因？就是因为在睡眠当中，我们的上气道由于各种原因导致了狭窄，甚至于阻塞。这样呢，在气流通过这个地方的时候呢，受到了阻碍，因而气流在这个地方呢就会形成湍流。这样的湍流的气流呢，震动了我们上气道的各种组织，使得这个组织发生颤动。这样呢，颤动的严重呢，就会出现打呼噜。那么打呼噜呢，有声音比较小的、轻轻的鼾声，也有打呼噜声音非常大的。曾经有人测过，最大的打呼噜的声音呢，大概到85分贝。什么概念呢？就是你站到内燃机机车的跟前儿，当它开始发动的时候，就那么大的声音，震耳欲聋的。我们为什么会打呼噜？其实打呼噜再严重一点，就会导致睡眠呼吸暂停。那么鼾症，我们专业里面把打呼噜叫鼾症。那么鼾症和睡眠呼吸暂停其实是现代社会比较常见的病，也叫现代病，就如同高血压、如同冠心病、如同脑动脉硬化一样的。当然有很多的解剖原因呀，有其他的疾病造成的。其中有一个公共性的原因，就是第一，胖子容易打呼噜。那么现在生活条件好了，我们运动也少了，所以大家吃的多，排泄的少，消耗的少，就容易胖。发胖以后就很容易打呼噜，这是第一个原因。第二个社会性原因呢，是老年人容易打呼噜。年龄大了以后呢，他的组织松弛了，当睡眠的时候，这个组织呢很容易塌陷，导致着呼吸道的狭窄，出现打呼噜。现在社会随着生活水平提高，随着医疗保健各种条件的改善，人们的平均寿命呢越来越长，所以随之而来打呼噜的病呢也是越来越多的。